这个穿搭喜欢吗？喜欢人家的丝袜吗？想更近一点看看吗？当然了，你不是想看高跟鞋吗？瞧瞧，想让我把脚踩到你的脸上吗，唇膏？那你可得好好的求求我，好好的求求我，我就踩踩你的脸，踩一踩你的身体，让你爽一爽，好不好啊？干嘛一直盯着人家这里看？色色的。这么喜欢被高跟鞋蹂躏吗？我以前怎么不知道？你还好这口啊？谁说我要奖励你了？我要让你看得到，吃不到，折磨你。你眼睛都直了，得看这儿，还是看这儿，还是看这儿啊？这个时候倒是不近视眼了，看得这么清楚啊！乖狗狗，叫两声给我听听，叫得好听，我就让你离我近一点。比如跪趴在我的裙下，我的脚边，我的两腿旁边，叫啊！我在听呢。大点声，你没吃饭啊？再大点声，乖孩子。好吧，好吧，小小的满足你一下吧。这样够近了吗？还是说要这样啊？要看多
久才能看够啊？你要是说永远都看不够，那人家可是很困扰的。永远是多远啊？亲亲你，看在你乖乖的份上。想让我脱掉鞋子吗？帮我脱掉吧。哎，谁要把鞋给你了？自作多情。喜欢吗？乖乖听话，我就让你舔我的